Hello， 大家好， Hello， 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注意到没有，今天用的是勺子，因为叉子洗掉了。好，我们今天讲什么？今天我们就来讲讲为什么总是觉得老板说的是错的。OK， 很有挑战。反正在美国嘛也没有关系，对吧？指出老板的错误也没啥了不起。我也反思了一下之前的原因，就是为什么最近这段时间总觉得听到边上的人觉得自己的老板说的是错的，我觉得是一个比较 common 的现象啊。对，我是觉得那是因为呢，在过去的半年到1年的时间里面，经济都比较差嘛，对不对？当你跟老板一起有突破的时候，对吧？你们两个都在夸夸夸升职，项目在夸夸夸在进展的时候，你不会觉得他说的是错的。是的，因为不管他说什么，总能实现。对， right？ 然后回去看看银行账户就开心了，看看股票账户就开心了。是，就是他说你会升职，你就升职了；他说公司会越来越好，就越来越好了。是的。但是现在呢，就发现老板天天说，哎呀，we're going to be great， 然后下个月开始裁人了。是的，所以你就会觉得他说的都是错的。对。那开个玩笑，刚才我们主要碰到，比如说老板说错有这几点哈，比如说这个项目的复杂度，对吧？他觉得不对。然后时间的估算，这个不是一个人一个礼拜就可以做好的。对。然后你觉得不对，然后可能有一些比如说 technical 的 vision 或者是方向的问题。是，主要是这些。是，所以我们接下来就来聊一聊，就是为什么你会觉得他是错的。对，不知道大家能不能跟我们的想法是一致的？就首先来说，为什么他会说的是错的？说了为什么之后呢，就想想接下来怎么样，你能做什么，他能做什么？对，我们能够变得越来越好嘛？对吧？你总不希望老跟一个意见那么不一样的人，是的，天天工作在一起。是的，是。好，那我们就开始吧。先说这个为什么会觉得老板是错的，或者更广一点，就为什么两个人会不在一个频道上，对吧？对。其实我觉得最根本的原因就是说，你们做的事情不一样嘛，所处的位置不一样，导致就是说双方沟通的过程中是有信息差的，就是你不知道他的原因，他不知道你的原因。我们可以具体举一些例子，对吧？那老板有什么不知道的呢？老板因为他可能不在一线工作，他的确对这个项目本身的一些细节，是不是很清楚的，对吧？这就会导致这一看不是很简单的事情吗？你去做一下，对，那你会说有这样或者那样的实际的问题，对吧？这些他都是没有考虑到，或者说他本来就不应该去考虑到的问题。我是觉得是这样子，就是有一个度嘛，对，老板就像前面你说的，老板会缺乏理解，这是其中一点，对吧？然后第二点呢，我们就说是老板也很有可能会脱离实际嘛。对，我觉得老板是要掌握一个好的度，对吧？就是说你可以 push你的组，老板的责任就是要 push 你的组嘛，对不对？你的组说能做80%，你要 push 一下做100%，不然他跟你说做80%，你就说做80%，是不是太憋屈了？是不是？但是如果你 push 太狠的话，那么就可能会让组员觉得你脱离实际嘛。对。我觉得我碰到了很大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上面的大领导们会告诉我们说，This is where we're going， 对吧 ？OK， 前面有个岛，我们要去那儿，对吧 ？OK。最坏的情况下来就是说这个岛在哪儿他都不知道，对吧？就是说这个岛茫茫大海里面，我们还没有看到任何岛，然后他说我们要去一个岛，你就觉得很 confusing 了，对不对？好的领导呢还说有个岛，而且看得到的，他能 vivid describe， 就是说我们这个岛去的是这个样子，我们上了以后能做啥，对吧？对。然后咱呢就去那儿，这个是一个还是算是比较好的领导了，对吧？再好的领导呢就可以告诉你说，我们先去这儿。再去那儿啊，这边有个冰山，咱不能走，对吧？哎，我们先去这儿，去那儿，然后最后岛在那儿，我们都能看得到的，冰山也看得到，因为他告诉我们，对不对？他能非常好的 visualize 这个 vision，对不对？那么就是 milestone 1、milestone 2，然后最后能到达岛。我心里觉得很有信心的。你呢就帮我负责这个线路，我就帮你做饭，就是烧锅炉，能让你这个船走得好，对不对？是的。有些差一点的领导呢，比如说，哎，这个岛能看得到，然后冰山啊，或者我们怎么过去，他不知道，就只分为2步。把大象放进冰箱里分几步，分3步，打开冰箱，把大象放进去，关上冰箱，结束。至于你怎么把大象放进去，I don't care。Right， 他 don't care， 可能他就走了。对，但这就是脱离实际嘛。是的，就对。然后再有一些好的领导，可能说他会帮你找到一些 support system，对不对？他就隐隐约约知道可能会有个冰山，他告诉你小张啊，你去那个冰山组看看，对吧？就帮你能够联络到所有的这个关系。是的。Right， 就是这样。所以如果这个领导就是连这个岛在哪里，或者岛在东边还是西边，他今天说东边，明天说在西边，你就会崩溃了，对吧？这就是完全一个脱离实际的老板，我觉得会做的事情。对。那还有第3点呢，也不得不承认，在technical company 的 setting 里面，就是说这个技术对于技术的了解是比较重要的一部分，特别是如果你做的比较 deep tech， 或者说做的比较深入的一些方向的话，那的确有可能老板不懂你具体在做什么，不懂没有关系，这个大家都有不懂的东西，但是他如果不懂还要指挥，这个就比较难了。对，所以你就会
觉得他为什么讲的都是错的。对的，而且我觉得很多情况下有很多人，比如说他做了很多事情，然后他去 show off 的时候，可能老板觉得这不就是改了个 button 吗？就是没有这种 appreciation，那你也会觉得很难受。那前提的来源就是老板自己缺乏一个技术的知识，或者他 too high level 了。At this point， 他已经不知道就是你加这个 button 用了多大的精力，对吧？对，是的，是这样子。好，那刚才我们着重讲了这个一方面的信息差，就是你知道但是老板不知道的。对。那同时在这个沟通过程中，也有就是说你不知道但是老板知道的部分。这个呢，就是说你不知道老板面对什么样的压力和什么样的时间限制。是的。对，有可能他的老板跟你说是1周，然后他 push back 了以后说我们1个月，然后跑过来跟你说1个月，然后你说哎呀这种事情明显要做3个月，所以你根本就不知道他面对的压力有哪些，对吧？所以这也是导致你觉得老板说的总归是错的，因为他给你的信息和你自以为的信息其实并不是很一致。是的，说不定他有个老板跟你一样，也不知道倒在哪儿，然后在那瞎指挥，也有可能会有这样的情况。包括这个比如说特别上市公司，你有董事会，你有股东，你有大股东，人家根本不管，唯一的目标就是挣钱，你把公司卖了能当场给他这么多钱，他1秒钟就决定你把公司卖了吧。所以就是说老板面临的压力和利益的出发点可能都不太一致。那还有一方面就是说你也不知道他个人利益的出发点是什么，可能就每个人多多少少都会为自己着想嘛，有可能在他做出一些决策的时候，他并没有把你的利益放在最高，而是更偏向于好的情况公司的利益，那差的情况他把自己的利益也有可能放在前面，这些都是你没有这些 context 的。我觉得还是就是 prioritization 不一样，就是每个人心里面都是有一个 prioritization 嘛。假设你们现在没有信息差的情况下，对吧？假设你也知道，那么老板可能 prioritize 自己的，比如说为了 revenue， 为了什么东西，然后他可能没有很好的表达这件事情，他也可能 prioritize 第二是自己的升职，对吧？那你 prioritize 呢，可能是比如说你是有技术追求的人，那你就要要做得很细，要做得很好。然后第二个呢，可能会 prioritize 自己的 career growth，对吧？那可能这两个 prioritization list 就没什么关系，或者完全是相反的。对。那么你就会觉得他天天跟你说的就是说你要做这个做这个，我们要做这个做这个，你就会觉得都是错的，都是错的，对，是的。好，所以我们前面分为2个方面啊，你知道老板不知道的和老板知道但你不知道的东西，从这2方面来讲了一下为什么。那我们现在再来讲一下怎么解决。关于这个怎么办的问题，我们也是分3层来解释。第一层就是说先讲讲前提，对吧？对，前提就是说还是要尊重权威，因为毕竟在一个公司是有规章制度的，对吧？是有它的 hierarchy， 不然这个公司就没法工作了。对，所以整体来说这个还是要有一定的尊重。对，是，特别是在公开场合。是的。我觉得可以分成几个方面来讲，就这个前提，我觉得是很重要的。首先就是人和人基本的这种尊重嘛，对不对？然后还有就是，如果他是你的老板，你有的时候可以觉得他说的是错的，但是就是说 disagree and commit，对不对？对，就是如果你老是不听老板的话，老板也不听老板的话，老板不听大老板的话，对吧？那么就是这个公司就没办法跑。你总归有老板知道的信息，你们2个信息是不可能完全吻合的。对，是的。你能够拿到20%、30%他所想的东西就已经不错了，对不对？那么如果你 based your decision on 30% of the information that you have，那么你去做的这个 prioritization 肯定跟你老板这个是不一样的嘛。对，是的。那最后 eventually 可能就是公司也可能会倒掉，对吧？就是它是有乘数效应的嘛，对不对？这就是团队的合作都会影响。对，这是其中一个。然后还有一点呢，就是我觉得人和人基本的这种empathy，就是还是要有这种 empathy 尊重和理解，相互同情、相互理解的这个心要到位的，对不对？不要就是一出来就觉得对话开始的时候就觉得他说的不对，他很傻，对吧？你有这个 pre assumption 之后呢，就这个东西就没法搞了，是的，对，是的。你要觉得哇，我老板压力也很大，对不对？我老板也是蛮惨的，对不对？你有这样的同情心进去之后呢，就你每次看到你老板都很累的时候，对不对？你觉得每天也是，他每天说不定也在吃屎，对吧？You never know，对不对？所以你有这样的同情心进去的，就可能就是这个前提之后呢，你可能就觉得慢慢也会觉得他说的部分是对的。对，是有了这个前提以后呢，我们就进行下一步，相当于是 intake。就刚才说了，主要的原因就是说信息差嘛，那我们就要尽量去磨平这个信息差，就包括呢，就是寻求一些理解，对吧？寻求一些解释。你完全可以在私下的场合说 ，OK， 能不能去，甚至公开场合能不能 share 一下这个the logic， 对吧 ？Behind this， 为什么会做出这样的决策？让大家去讨论一下，或者至少你要知道 ，OK， 我可以 disagree， 我也可以这个 commit 继续去
去做，但是我想知道就是你是怎么思考这个事情的。对，因为没有一个人说的一定是对的。当你有反对的原因的时候，老板也可以提出就是说他赞同这个决定的理由。那现在比如说在执行这个项目的1年之前，你也不知道谁会是对的，谁会是错的，所以你在理解了之后呢，你也有一个动力，对吧？至少去做一做，看一看。很多情况下真的是只有做一做，看一看，才知道哪个好，哪个不好。对，是。这里我想说的就是说，不知道大家有没有看过那个书，就叫《Start with Why》，就是那个什么 Sam 什么写的。他就是说，你老板跟你沟通的时候，比如说基本上每一次跟你有个 big announcement，你觉得他说的话都很傻的时候，基本上都是他给你的是 conclusion，对吧？他至少好歹也让 ChatGPT 改了10遍了吧？应该是他给你的都是一些 conclusion，但是可能有一些 missing context，或者是一些 assumption，或者是一些 background，他没有 share，这个时候就要问问题了。我觉得，因为你老板比如说在 come up with decision 的时候，他可能已经比如说在这件事情已经想了几个月了，对他来说这个信息已经是很 old 了，对不对？所以他跟你说的时候呢，他可能没有把这些 why 告诉你，somehow 就没有告诉你。那么你作为员工呢，你就可以一直问 What's the context? What's the reasons? What's the assumptions? 对吧？让你老板自己也是在这个时候掰开了揉碎了想一想，对吧？经常你在会议上的时候说老板就说我们接下来要做这个，对吧？然后你说 Any questions？ 赶紧 unmute yourself， 对不对？然后咱就对吧？就是说why 对吧？What's the reason? What's the assumption? Why do you think this is the right thing to do? 这个我觉得也是可以很好的，就是增加你自己的 visibility， 而且加入你自己思考的一个过程。对，是的。那其实反过来也是一样，我们刚才主要说了员工和上级的一个沟通，那上级对员工的沟通也是一样的嘛，就是他也可以问这些问题，当员工有反对意见的时候，是都是通过提问，通过交流来磨平这个信息差。对，是，特别是有的时候老板说我们就这样Any comments and questions？然后一片安静，但心里面就是草泥马是不是在那边奔跑？但是其实老板也是想让你去提，但是他不知道你的这个信息空白在哪里。是的，刚才说了，就是说去弥补这个信息的差。那信息差拿到了之后，你还有一个内化思考的过程，看看他到底是不是傻。对，对吧？是有一个消化的过程。对，也不是说傻不傻的原因，就是说你能不能理解，对吧？有可能就是你不能理解。那我们接下去会说，如果你真的就是不 match， 对吧？就不能理解应该做什么。那你通过自己的一些思考，可能在好的情况下，大家达成了共识，对吧？你觉得OK， 的确这些是我之前没有考虑到、没有想到的事情，我现在觉得这件事情做得有道理，对吧？这个也是比较重要的那这个也是一个自我提升方法吧，毕竟人家大概率是更有工作经验，对吧？是，至少比如说在决策方面可能有更多的一些经历吧，因为毕竟这是他的主要的工作，所以也可以去试图理解、试图学习一下，自我内化嘛，也不用着急，对吧？It may take time，然后你也可以跟别的组的人一起交流一下嘛，对吧？我们组老板提出了一个我觉得很傻的决定，对吧？你们组怎么样？然后可能就是通过各种各样的，他说我们也是差不多，对吧？那么可能上面真的是开过会讨论这件事情，那也可能说我没有听说过，就是说你自己也要有一个自我反省、内化，然后这样一个过程。对，好，那么刚才说的是一个 intake， 通过就是说你去了解更多的信息，然后进行一个自我吸收、自我考虑的过程，然后下一步呢，发现无法内化，是不是心里就觉得很难受？对，然后就要 output， 对吧？output 就是说你要么去提出一个 mid ground 的一个观点，对吧？或者说一个 alternative 的想法，既领会了老板的意思，也把自己的小心思揉在里面，对吧？提出一个新的观点，或者说做出一些修改的意见，这个是比较好的一个方式。还有一点呢，非常重要，就是说找到一个共同的目标，对吧？因为很多情况下，大家都是为了组好或者公司好，也没有人说OK， 我一定要把公司搞倒，或者我一定要搞你，对吧？这个是小概率事件。那么在这个情况下，如果你能找到一个共同目标的话，或者说通过你新获得的一些知识去发现一个共同目标，这样的话，对一起推进项目的进展就会有更好的优势。是，而且我觉得这个也是一个共同探索的过程嘛，对不对？我觉得我给我老板提过几次意见，他还发现我说的都挺有道理的，对不对？但是比如说他对改变这件事情，也比如说也是无能为力的，对吧？就比如说我们在一个比较大的公司，我觉得就是一个探讨的过程嘛，就是你跟老板相互切磋，对吧？你说你的意见和想法，可能你是 genuinely 觉得我刚才问了所有的问题，老板你给了我所有的背景和你所有知道的信息，我觉得你的方案就是不对的，对吧？那也是可以。那我觉得
应该要怎么做，given 什么什么什么 ，given 你的目标是什么什么。是的，是的，应该是这样，就是说你在了解了一些背景知识的情况下，然后你去做一些内化，然后先找到一个共同的目标，对吧？就大致你提出这个提议也好，提案也好，修改也好，是符合这个共同的目标的，然后你再去 present 这个共同目标，这个我觉得就可能成功性会更大一些。对，而且我觉得老板是 appreciate 这些东西的，就是 in a way 就是比如说我就。比如说，假设我是什么大老板，对吧？大老板，对吧 ？You wish 我就是觉得我希望大家都能支持 when the decision is made。但是在 decision making 的过程当中，你可以提出所有你的意见，对不对？我们可以 keep a record for it。我觉得这些都是有用的信息，可能我们 missing 的东西，对吧？那咱现在呢，既然在 decision making 的过程当中，我们就一起都把它讨论。化开了，你也告诉我你所有知道的东西，可能我不对，对吧？对。那么我们就一起定下一个目标，但最后定好了之后呢，咱就先执行，对吧？那就力往一处使，最后我们再根据新的信息呢，我们再去 adjust course，对吧？我觉得是一个这样的过程，所以这个时候千万不要觉得，哎呀，老板是不是已经说了这个东西就一定改不了啦，或者怎么样，对不对？Whenever you have new information，你都可以交流讨论。对，是的，对，好，那我们刚才说了一个过程，就是以尊重为前提，对吧？然后有去理解、去 intake 的过程，有 output 的过程。那如果整条线走完了还不行，那你还得有一个 backup 的 plan， 对吧？是 backup 比较常见的就有2种，一种就是 escalate。那 escalate 其实就是说背着老板说老板坏话，这个所以已经是属于 backup plan 了，去跟他的老板进行一个反应，对吧？这个就有点像撕破脸啊，或者说对，但你说的也不用太那个嘛，对不对？就是你跟 Skip 总归可以 one-on-one 的嘛，而且你跟 Skip one-on-one 的话也没有太唐突，对吧？我觉得都可以，就是说 escalate 这件事情，但是也是分开来，就是说 what's the fact，对吧？What's your observation，对吧？What's your opinion， 对吧？只是你的 opinion，right？ 然后还有就是对事不对人嘛， OK， 对不对？就是你千万别说你老板的坏话，但其实这个都是你老板想出来的，那不傻了吗？对不对？那不是傻了吗？所以还是就是说，对于这件事情，what's the fact？What's the opinion？对不对 ？What's your opinion？ 对吧？一定要这只是你的个人的想法和意见，对吧？然后尽量把你老板本身呢 take out of the equation。OK。Yeah, that's a good strategy. Yeah. 对，那最后的这个 backup plan 嘛，就是换组或者跳槽。去跟 Skip 老板汪说了这件事情之后，Skip 老板说 ，Skip 老板跟你老板说，哎呀，这个人不行。是，那这个也没有办法，就是有些事情就气场不合，真的是你也不能强制让别人去改变，你也不能轻易的去改变自己，这个可能是走了对两方都好吧。对，的确我们也碰到过这样的情况。就比如说有2个员工，或者说有同组之间关系就是不好，可能就是真的是调节齿轮以后就分开更好。而且你硬要把2个本来就看着不对付的人放在一起，他们越看对方越不顺眼。对，这个也是比较难的一点，影响别人的别人的心态。对，那毕竟这个在哪搬砖不是搬砖，也要去一个跟包工头关系好一点的工地，对不对？对，所以现在这也是为什么现在会可能觉得老板不对付的情况会更多一点，因为真的比如说碰到形势好的时候，说不定你就跑路了，对吧？所以这个也是对，也是就相当于大家都心里不爽，然后又得都憋着，这样的话就会。导致为什么总觉得老板说的都是错的？说不定老板你自己也挺不爽的。我当然不是大老板，所以我也没有 visibility 啊。但说不定他们就是经济不好的情况下，公司也赚不了什么钱，然后其实从上到下的压力更大，对吧？对，是的。所以我们算是压力最小的了。是。之前不是说了嘛，其实除了 IC 以外，越上面的人能控制的东西越少嘛。其实 CEO 也没什么权利跟他说 ，OK， 我们 revenue 要增长10%，那他也不知道怎么做，他也得完全靠着下面人去做。不像你做 IC，OK， 今天我要实现，点一下 button 把这个屏幕变成绿色，那你实现了就不就变成绿色了嘛？对，所以这个的确每一层都有每一层的一个挑战。所以希望大家不要碰到这样的情况啊。但是就是现在这个情况，我觉得是很常见的 day to day， 而且人很容易就会有这种逆反心理，就是在这种情况下，对吧？你也很 stuck， 老板也很 stuck， 整个东西都非常 stuck，大家心情都不是很好的情况下。就是帮大家舒缓一下这个。对，多和 ChatGPT 聊聊天。对 ，ChatGPT 你是最棒的，对不对？对，让他写100段鼓励你的话。是。对，好，那今天就聊这么多，那我们下期再见。好，拜拜。